积食素囊炎是导致幼鸟死亡的一个非常重要的诱因啊，那也是很多新手鸟友根本就迈不过去的一道坎儿。今天呢，我想跟您聊一下这个话题，什么原因引发积食和素囊炎，如何去有效的预防，如果真的已经发生了，咱们该如何紧急的去处理。如果您觉得这个话题对您可能会有帮助的话，希望大家点赞、关注加收藏，咱们平时呢可以多交流一下啊。那首先呢，咱们要注意几点啊，第一个就是奶粉选择的时候，尽量选择一些大牌的奶粉，不要图便宜、图方便，然后去买这个自配的奶粉。通常自配奶粉当中，第一个菌群含量不够，然后第二个冲泡呢容易结团儿，那么在你稍微操作失误的情况下，就极易造成幼鸟的积食。明白没？然后第二点呢，就是注意一下这个冲泡奶粉的温度，因为奶粉当中本身就是有有益菌添加的，有益菌就是为了帮助幼鸟去消化的。如果说你上来用100度的水去冲那个奶粉，咣烫完，有益菌都烫死了，你说你喂半天喂了个寂寞，它怎么去促消化呢？对吧？所以说60度的水冲泡奶粉是最为合理的。然后第三个呢，就是喂奶的温度要注意一下，35度到40度是喂奶的最理想的状态。如果说低于35度是非常容易造成这个奶温过低而引发不消化积食的状况啊，甚至反呕的状态。但如果说超过了40度，这个温度就太高了，容易烫伤小鸟的素囊，从而引发素囊炎啊。然后第4点呢，就是在喂奶的过程当中，没有经验的朋友尽量去用勺子喂奶，因为勺子喂奶呢，对小鸟来说，它的整个接受的这个过程啊，伤害性不大。但如果说你不会操作，你拿那个针管光给它推进去，一不小心划伤了这个食道啊，也是素囊炎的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诱因。所以说提前买鸟的时候，跟您的卖家沟通一下，你这鸟以前咋养的，对吧？喂奶的方式是什么？我得了解这个啊。然后还有一点呢，就是注意一下啊，喂奶的浓稠度，千万不要一上来就喂那种跟芝麻糊一样特别稠的奶啊。小鸟跟小孩是一样的，它必须要从稀到稠有这么一个过渡和适应的过程，根据它的年龄的变化，然后啊进食的这个能力的增加，消化能力的增加，然后去调整它的浓稠度啊。然后第几点了？第6点哈。第6点就是要注意一下，就是在整个喂奶的这个过程当中啊，就是不要连续性的去喂啊。有的人这个手就很痒，就总觉得我的鸟饿了，但是你要注意，如果你没有经验的话，最好是它上一顿消化了，你再去喂下一顿。明白了没有？所以说你们发现了没有，引发素囊炎和积食大概率是因为主人没有足够的经验去处理细节而导致的啊。那怎么样去预防呢？其实我想给你们推荐一个很好用的东西，叫活菌王啊。这个活菌王它就是通过补充这个有益菌，然后促进鹦鹉的这个消化的能力，从而减少素囊炎和积食的这种情况的发生。你每天在喂奶的时候，挑其中1顿奶，加个半勺，也就是0.5克啊，然后在这个奶温已经降到准备喂奶的35到40度的时候，把这个半勺的这个活菌王倒进去，搅匀了之后去给你的鸟喝。这样的话呢，每天周而复始，那么它的消化能力会越来越好啊，然后它也会因为你的这个失误而出现的这些积食的情况就会有所下降啊。这个东西你们可以去备一个啊。那如果说你的鸟已经遇到了积食和素囊炎，咱们应该怎么办啊？第一个，千万不要再持续的喂奶了。第一步是要想办法把它已经没有消化堆积的这些奶粉，已经发酵发臭的这些奶粉，要给它清理出来。那通常我们建议的方法是什么呢？用温水，然后给它大量的灌进去以后，素囊被撑起来了，你要用手轻轻的去揉它的这个素囊，帮助它把这些已经沉淀的这些奶粉，然后揉出来，揉开之后呢，把鸟倒挂，把整个的这些东西全部帮它吐出来，反复几次吐干净以后，千万不要着急的说我继续给它喂奶了，那这个时候它的消化能力还没有恢复，那你要通过淡淡的这个电解质水加一点活菌王和水之后再给它灌服一次。这个时候你不帮它排出来了，你去观察它什么时候开始通过自身排泄的方式把这些水排出体外，素囊消空，你再开始恢复这种淡淡的奶，少食多餐的方式去喂。如果还处理不了问题，那你可能真的就需要去借助一些高药效的处理这个积食素囊炎的药物，然后来进行处理了。各位记住了吗？